连日来，陈光诚事件的发展成为美国政府当前急需面对的挑战。目前，中共高层分崩离析，导致陈光诚案件可以说是越来越复杂。时事评论员恒河认为，美方不够了解中南海内讧的严重性，错判情势，也找错了谈判对象。我们的透视焦点。时事评论员恒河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，以周永康为首的政法委所掌管的中国维稳系统，正是陈光诚苦难的来源。据透露，美国不仅跟中共外交部，也与周永康所掌管的秘密警察谈判，结果演变成今日戏剧般的发展。所以他们制造了陈光诚的这么多苦难，现在你要跟他们去谈怎么解决陈光诚的问题，当然这就是有利益冲突的。所以这个利益冲突的集团呢，在知道了谈判的每一步的情况下，他们就会部署一些捣乱的计划。恒河分析，美国单纯的以为在山东监视迫害陈光诚的人是来自山东地方当局，却不了解这些所谓的维稳都是出自周永康的政法委系统，因此才会找上北京秘密警察谈判，要求能够保证陈光诚的安全。而周永康也正好利用这次机会搅局，在朝阳医院大搞维稳，让胡温与美方很难堪。我想利益呢有两个，一个呢是周永康本人，目前在王立军、薄熙来案子以后呢，他处于一个很被动的状态，那么他希望通过这件事情呢能够改变他的被动局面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中国的这个维稳系统，是他一手掌控的，他不希望这个系统权力减小，因此他制造矛盾，把矛盾扩大，就会显得他这个系统有多重要。那么在重要情况下呢，他就可以不仅得到经费，也可以得到人力，同时呢，他的位置也就更牢固。他进一步分析，周永康的维稳系统不但没有解决社会矛盾，反而扩大矛盾，以提升其势力与政治地位。恒河举例，陈光诚案例就是这个系统自我膨胀的最佳证明。对他看守的经费已经由一年3000万人民币加码到6000万，而2011年的维稳经费第一次超过了军费预算。按说起来的话，就是说你钱越需要的多，就说明你的工作越没做好，应该问责。结果呢，他就越来越多的钱，越来权力越大。周永康的政法委系统变成了第二个中央，就是说他有自己的经费，这么大的军费，有这么多的人力，有这么多的物力，然后同时呢，他还可以动用武警，他就变成了一个非常非常强大的一个利益集团。中国法学界长期以来呼吁要取消政法委，恒河也表示，政法委系统才是造成社会问题的根源。新唐人记者文赞采访报道。